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华尔街电视的最新节目《华尔街排行榜》。今年的世界财富500强的榜单新鲜出炉，其中中国的上榜企业持续增加，实力是明显的提升。今天我们就一起来看一看这一份榜单。在8月2号的时候，《财富》杂志公布了2021年世界500强的排行榜。那么去年受到新冠疫情的影响，今年财富世界500强排行榜的企业的整体的营业收入约为31.7万亿美元，相当于全球 GDP 的1/3，但是比去年的榜单下降5%。同时，企业的整体利润也有大幅的跌落。今年所有的上榜公司的净利润总和为1.6万亿美元，同比大幅下降20%，是2009年以来的最大跌幅。我们首先来看一看疫情之下最热门的科技巨头的排名情况。从科技领域来看，亚马逊今年首次进入财富世界500强排行榜的前3名，苹果公司升至第6位，而微软的排名也比上一年提升了14位。在盈利方面，苹果以574亿美元的利润位居榜首，而微软、谷歌的母公司 Alphabet 和脸书在利润榜上分别位列第5名、第7名和第10名。疫情促进了电子商务、游戏等业务的发展，国内互联网企业的排名有大幅度的跃升。全球互联网7强，中国占了4席。首次进入榜单前100名的中国互联网公司中，京东的排名为第59位，比去年大幅提高43位，同时也保住了中国互联网公司中排名最高的地位。阿里巴巴集团今年的排名比去年也提高了69位，位于榜单的第63位。而腾讯在榜单上的排名则提高了65位，排第132位，同时以超33.2%的利润率位居中国大陆上榜公司的利润率之首。小米集团排名第338位，较去年大幅上升了84位，它是全球互联网大公司中提升幅度最大的公司。数据显示，今年的第2季度，小米手机销量超越了苹果，首次晋升全球2大智能手机制造商。而手机公司方面，华为、联想的排名也都有所提升。华为尽管身处逆境，出货量持续下滑，市场份额正在被对手快速的分食，但是排名还是保持上升的势头，由去年的49位升至今年的44位。而联想集团则位列世界500强的第159位，较去年大幅提升65位。今年世界500强排行榜中，一共有45家新上榜和重新上榜的公司，其中新上榜和重新上榜的中国公司有18家，包括融创中国、新华人寿保险、龙湖集团、华润置地、万州国际、紫金矿业等。而西方公司中首次上榜的热门公司则有电动车公司特斯拉和流媒体平台 Netflix， 中文名叫奈飞或者是网飞，他们分别排名第392位和484位。虽然进入了世界500强，还是有很多企业未能实现盈利。没有盈利的公司共有69家，比上一年增加了24家，其中中国共有6家公司亏损，中国化工集团亏损的最多，亏损了8.16亿美元。而能源行业也是榜单中利润下滑最大的行业，与去年相比，利润的下降幅度高达97%。曾经在2006年位列500强榜首的美国埃克森美孚石油公司，在今年的榜单上掉落至历史最低点，排名第23位，年亏损220亿美元。另外一家国际能源巨头荷兰皇家壳牌石油也大幅亏损217亿美元，分列全球亏损榜的第2、第3位。而全球亏损第一的是墨西哥石油公司。虽然2020年新冠疫情带来了企业的经营困难，但是上榜中国公司的平均销售收入和平均利润与上年相比基本上是持平。同时，由于从疫情中较快的恢复，进入2021年排行榜的中国公司不仅数量上的优势扩大，而且企业的经营状况在横向对比中也有所提升。今年世界的500强排行榜中，一共有135家中国大陆和香港的企业上榜，平均利润约为35.4亿美元，高于所有500强企业的平均利润33亿美元。而美国有122家公司上榜，比上一年增加1家，平均利润则有所下降，来到51亿美元。沃尔玛连续第8年成为全球最大的公司，中国的国家电网公司上升至全球第2位。亚马逊则首次进入前3，而中石油和中石化分别位列第4和第5。
我们再来看看具体有哪些最赚钱的企业，并不是收入第一就是最赚钱，我们要看销售收益率和净资产收益率的榜单，这是两个重要的指标。榜单显示，中国的大陆和香港的公司的销售收益率与去年持平，约为5.4%，净资产的收益率比去年下降，约为8.7%。这两个数字都超过了世界500强的平均水平，但是低于美国企业的6.5%和11.8%。在这两项指标上，中国和美国公司的差距在缩小。去年美国企业的销售收益率是中国公司的1.6倍，净资产收益率是中国公司的近2倍。但是今年这两项指标上的差距分别缩小到了1.2倍和1.4倍。在净资产收益率榜单上，美国医院公司 HCA 以656%的净资产收益率跃升至首位。它是美国最大的连锁医院运营商，并且在全球拥有上百家医院。而在华人企业中最赚钱的公司前十名是联想集团、恒力集团、融创中国、台积电、青山控股、京东、美的、腾讯和泰康保险集团。如果从国家排名来看，美国、中国、日本、德国和法国的上榜企业营业收入和利润名列前五。这五个国家的上榜企业的总营业收入和总利润约占全部榜单上企业的2/3。而总部位于北京、东京、纽约、伦敦和巴黎的公司数量约占上榜公司总数的1/3。如果我们从员工人数上来看，沃尔玛是全球最大的雇主，全球员工数量达到230万人，其次则是亚马逊，拥有130万名员工，第三则是中石油，有124万名员工。另外，全球500强中，今年有23家上榜公司的首席执行官是女性，比去年多了9家。财富杂志1995年8月7号第一次发布财富世界500强排行榜，今年是财富杂志连续第27次发布这份全球性的排行榜。以上就是今天华尔街排行榜的全部内容，未来我们会与您分享更多有意思或者是有用的榜单，记得点赞并且关注我们的频道，我们下期节目再见。